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暗坎，台语安尼写暗坎。华语的袒护、隐瞒、包庇，台语讲暗坎。做唔对就爱认，袂当因为你是家己人，就要替伊暗坎。你是要继续暗坎这个秘密，也是要甲真相讲出来，拢盖在你的良心。暗坎的暗，冇其他的读音，嗡甲嗯，像遮眼睛，台语会当讲暗目睭、嗡目睭、嗯目睭。啊，若捉迷藏、秘小吹，台语讲嗯国家、暗国家，啊有话地头讲阴国家。暗坎的坎，暗坎，把好处或好东西藏起来，不让人家知道。伊讲伊的师傅暗坎真济绝招无教予伊，予伊是真怨叹。过来坎卦，盖上盖子，烫菜爱坎卦较紧滚，倒坎左灶。凊饭凊菜，若无收冰箱要放倒顶，就爱用倒坎坎起来，才袂用垃圾。啊，若这个坎，还佫有坑坎、山坎、甲坎卡。今仔日的台语字暗坎，实在真趣味。